真好看呀，才说。我怎么那么开心？我好像蹦迪呀，我起飞了。太开心了，不能太嘚瑟。谢谢。这么猛啊！这谢谢。两条龙。是可以的，给你们来一个开火车。咱们没关注我的歌吗？我们点关注，好不好？你玩吧，我出门了，明天找你。啊！你不看完我，哦。你看大哥上分，大哥不看。你不看我跳舞吗？咱们点赞。大哥想自己看。猪哥，你是想等着哪天，就是说。单独看，不想在直播间看，是不是？嗯，好了，各位，
咱们没关注我的点点关注啊，直播间1300个人，咱没关注我的点点关注。我们今天的舞只能浅擦一下，可以吗？大哥走了，说实话也没什么，都没什么劲唱，因为主要你们也没怎么给我上分，都是大哥上的分。咱们点点我的关注啊，没关注点点我的关注，各位喜欢看跳舞的，咱们可以给我点关注。这么突然吗？咱没关注我的点点关注。哎呀妈！蹲一会儿，累死我了。咱们家是赢 PK 回家跳舞，咱们喜欢看收一收拾，也不是跳舞，喜欢看扭一扭的可以点点我的关注。咱们是赢了回家大平跳，然后没关注，好不好？都不容易，别黑我了呗。然后咱们没关注我的哥哥们，我们可以点波关注啊。浴室女生，我上个厕所啊，各位，上个厕所，拜拜拜拜。啊，好搞笑啊！谁说我不能上厕所呢？拜拜拜拜，上个厕所啊，各位，好有意思啊！天，咱们没关注我的一定点点关注，没点赞的点点赞。
我开玩笑的，我还能真上厕所呀，我开玩笑的。下次 PK 输了上厕所我可不敢。Get on that party train.咱们可以帮我看一眼我今天播了多久了吗？可以帮我看一眼吗？我今天播了多久了呀？ PK 吗？你们想看舞蹈吗？想看舞蹈咱们出去开 PK， 赢了回家大平跳。谢刘哥，赢了回家大平跳啊，输了咱们就不跳了，咱们出去随机一把，有票的咱们可以一起上一上，好不好？赢了咱们舞蹈一起看，可以可以，十个啤酒我给你们点互关，赢了回家咱们大平跳舞，好不好？我们出去开把，不，你好。